老婆们今天来画这个人面桃花湖的妆容，恰到好处的低饱和粉紫色，清冷又不失妩媚的感觉。用紫调的豆沙色在眼头眼眶处做铺色，棕色加深眼眶交界处往山根方向晕染，贴着交界线用遮瑕来画截断少量多次的上遮瑕，蓬松的刷子蘸去打底色给遮瑕定妆，浅粉色在眼中铺色，还是这个烟紫豆沙色做主色晕染在眼中和眼尾的地方，浅棕色压在眼尾后半段的睫毛根部处，浅粉色晕染在整个眉骨下方，主色用细节刷叠加在瞳孔正下方的位置，再用棕色画下至两色叠加晕染在下眼皮，眼尾的范围可以晕大一点，然后用加针色来画出卧蚕阴影，眼睛平视沾取深棕色来画一个上挑眼线，往前往内填补内眼线，再用刷子沾取深棕色来晕染整个眼线，再用深棕色来开个眼角，浅色的打底色来提亮卧蚕和眼尾眼线的地方，眼中叠加粉色的闪片，眼头用银白的闪片叠加仙女线和卧蚕提亮，腮红用低饱和的灰笨紫色来大面积的叠加一下就 OK 啦。